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老板，我们就先来认识一下沉香是什么。好。现在呢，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请陈老板来介绍一下沉香它是怎么样产生出来的。好，那我先欢迎各位以后来这个云林台湾云林虎尾镇的这个陈林沉香味道森林馆可以来我们这里的园区走一走，然后多了解沉香的文化。那我从沉香的这个种子，然后到一直到育苗，开始这个讲起，就是说，咱研究的是从以经济从种子，我们把它育成苗种以后，然后这个是树的适应，就是说，当我们成树长大到15公分左右，那我们就植入我们的酵素活化液。对，那一般野生的沉香，就是说可能要历经几百年甚至于上千年它才会局部受伤、局部结香，所以一棵树它可能就只有结出一点点沉香。那我们就是说用这个我们陈林农业的这个生物科技的方法然后来把这个芽香树跟沉香树就是把它做照相的动作。那最重要的是我们植入酵素以后的这个结出来的沉香它是安全的东西，这个是最重要的因素了那我们从开始结香以后，可以看到我们树的这个侧枝从3个月开始，它这边就开始已经有结香的这个结构出来，然后一直到6个月，到9个月，到12个月、15个月到18个月，这个沉香的油脂的分泌越来越深，这个就是我们要的原材料。对，这个是树心的。这个是树枝的部分，对，树枝的部分。最主是要最里面我们基本上有了这个原材料以后，我们可能就是下去把它给萃取精油，然后制成这个拜拜用的香，还是说我们把它变成生活所需的这个产品？因为当我们有原料的时候，我们就是控管我们的原料，然后跟我们的这个技术，然后去把它做成相关的产品。对。所以沉香的取得真的蛮不容易的像刚老板提到说，沉香它必须要破坏它的结构，它才会刺激它产生出这些。一般野生的沉香，它必须得精油类似像这样子的，它可能就是局部受伤，它可能是这边被虫咬的，然后这边局部结香，然后像我们这个是收藏品这个是整株都已经有结香的，所以你看旁边的油线跟它的油脂，然后最主要它是安全无毒的东西，所以当我们有这些安全无毒的原料来做成相关的产品，这个让我们的就是人在使用太安全了。那老板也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一面墙。好，来，我们从结香，然后到了收成，然后磨成粉以后，然后萃取，那我们就会把它变成一般我们有拜拜用的香，还有这个一般在点的线香、盘香，那我们还把它做成沉香的这个精油，那还有这个沉香锭，沉香锭就是说我们把它做成可以利用那个电热的原理然后它会释放出沉香的这个味道。所以意思就是说，把沉香磨成粉的话，它可以制作成香品。对。那就是这边是萃取成这个精油的话，就是做成像香水。对，像很多法国的知名香水，它都必须得添加这个沉香油当安定剂。那所以很多高级的沉香油，就是它有一部分是来作为这个高级的香水的安定剂。好，就接下来继续逛一下我们的4类。因为我们本家从我父亲的时候就是在做这个雕刻的技术，然后我父亲他有收藏很多的这个木头的雕刻，特别是台湾的块木牛樟、肖楠，包括沉香都是。那我们就是把我们自己收藏的东西跟大家分享。所以喜欢木艺品的朋友也都欢迎可以来到这个地方。其实从
这个世界的沉香，就是说从古时候哈，一般沉香它都是皇宫里面王爷席上才闻得到的味道，非常高级的一个香味。特别是清末的慈禧太后哈，那就是每日就寝前必须得要熏香。那这个沉香的文化传到日本以后，就有所谓的香道。那近几十年才从日本要传回这个台湾，然后一直到了大陆等等国家。那至今哈，在杜拜跟中东的王公贵族，他们依然有熏沉香及在身上涂抹这个纯闻沉香油的习惯。那这边轩轩可以跟各位听众朋友来分享哦，沉香它是4大名香之一。那4大名香呢，包含沉香、檀香、麝香，还有龙涎香。那沉香呢，可以说是4大名香的首位，所以就可以可见，你可以知道说，这个沉香它从古代直到现在，它是多么的高贵。但是呢，森林这个产业，老板把这个这么高贵的味道融入生活当中。我们主要刚像轩轩主持人讲，就是说，这个我们沉香就是所谓的香中之王，所以沉香它就是世界5大宗教，它都有在使用它。哦，那特别是沉香哈，它在这个基督教里面哈，它有特别提到说，耶稣来到世上的时候，他有带了三宝，就是所谓的乳香、墨香、沉香嘛。是，那3宝。对，那一般像回教，他们就是会用沉香油来涂抹身体啊。那包括天主教，它可能就是用沉香水来洒净身体。那佛教、道教的使用，就是说有一些香品，还是说香氛气味，都是用沉香下去制作的。对。像森林这边呢，使用这么多的沉香，不怕说一直过过。不会，因为我们成林哦，就是一直在着重这个所谓的沉香的富裕，特别是从维基百科可以下去做了解，就是说。台湾在明朝的时候就是沉香的分布地之一，那再来就是大陆的云南、广西、广东、海南岛，那往南就是有泰国、越南、缅甸、辽国、柬埔寨，一直到印尼、印度，热带的纬度哦，都适合种沉香。那我们成林就是说，每至一次香就会种了1棵树，因为我们成林本身有种了3万多棵沉香树。3万多棵。对。在县政府也有举办106还107 SBIR 这个计划的一个生活。那老板他们在103年就有参加经济部这个计划。我们特别是要研究沉香哦，不只是说把沉香变成一个绿钻石产业哦，另外我们把沉香研究到，就是说有跟经济部申请 SBIR 计划，用沉香萃取物改善糖尿病跟肾病变的研究，它也都有得到相关的报告。那并且我们有在日本的糖尿病医学协会有特别发表这个国际论文。国际期刊，所以说这个研究其实也造福很多人，所以也可见沉香它的应用也非常的广泛。这边可以看到是经历了非常多的一个认证。对，那基本上我们这一块土地哈，从这个将近20年前开始种沉香树的时候，我们就注重一点，完全不使用农药，所以有得到所谓相关的这个国际认证。那再来就是说，我们用我们的沉香下去做一些测试报告，它有里面所有的锌，植物锌。那再来就是说，我们用沉香这个土就是说我们家的沉香。所结出来的沉香，然后去做一些萃取以后，在日本的糖尿病协会有特别发表这个国际医学期刊。是。那另外就是说，我们成林农业生技还有特别做了这个牛樟芝，特别是我们这个牛樟芝有外销日本的第一药品。那牛樟芝它很特别强调的东西就是所谓的多糖体，还有3铁类。倍半铁腺苷，一般的牛樟芝都是无糖体而已。好，那这个3铁类含量是一般市场上比较少的。那我们加的3铁类含量是6%以上，这个是最重要的。这个也是就是研究出来的。对，因为也是自己种的。我们成林的牛樟芝，我们成林所生产的牛樟芝有得到台湾
大陆、美国的制程专利。那因为我们有一个成立农业生技公司，专门在研究这个所谓的农业生技的部分，所以我们就研究出这个所谓的牛樟芝跟一些相关的食品，然后对一些身体的保健都非常的好。那牛樟芝这个身体对人这个自由基，完全的自由基的哈，然后它可以包覆然后代谢掉。这我们台湾的牛樟芝有相关的很多的论文，大家都可以上网去查查看。那另外我特别要介绍一点，就是说我们成岭的沉香，我们有特别做的立香，拜拜用的香。那现在很多的拜拜用的香，它90%都是这个进口的，还是化学的。那点的香会有2个化学物质释出，第一就是甲醛释出，第二就是苯物质。那我们这边的检验报告都是 ND 就是零检出，所以我们会特别强调我们成岭所制造的这个香品，它就是强调台湾制造，而且安全无毒，这个是最重要。现在的人点香，希望大家可以修好音，要不要？哎，心灵嘛是爱护，对，生灵也就代表了心，所以是我们成岭就是代表心诚则灵啊。那我们成岭的英文简写叫 Cielo， 那这个沉香它又代表什么？代表东方的味道，代表火的味道。所以我们的 Cielo 的简写就像那个东方的东。那这个我们的 logo 又很像我们点了线香以后，它这个烟的对它的袅袅向上的那种感觉。那另外沉就是代表沉静清洁之意，灵，因为沉静清洁之意就是说，像沉香它就是可以安定身心灵，然后清净磁场，净化磁场。那灵就是说，指的就是甘霖跟雨水，就是说植物。它就跟人一样，阳光、空气、水，所以我们就取其成岭，对。非常美的一个名字。那因为这个，当时在做这个沉香的这个投入跟研究，是一条没有人做过的路，没有人走过的路啦，没有人做过的事，所以我们一直以来就是坚持的这个信念，特别是我父亲哈。老板的父亲陈国英先生。特别是我父亲他，因为他早期就是创立了这个艺能手工艺雕刻品哈。那民国60几年的时候，他当时就是做这些欧米亚给的外销日本的北海道。那当时有100-200位这个雕刻的师傅，那将近有1/3的雕刻师傅哈，他是不良于行啊，所以他的脚不方便行动，可是他的手还有力气，所以我父亲就教他们一技之长。所以父亲那个时候算是老板，然后照顾这一些不良于行或是少儿麻痹。对。那所以当时的神主席谢东闵有特别下来颁奖。那因为父亲他就是对于这个木头的东西他非常的热爱，所以也因为早期有用了很多的木头，所以他就有一个想法跟念头，想说要来种树。回馈这个大地。对。那我们几经考虑以后，就决定说要种植这个沉香树，所以我们就是，对，我们就是从2009年开始哈，那一直到从2004年开始，我们就开始种植这个所谓的沉香树哈，然后一次就植入3万多棵，那一直做这个所谓沉香树的复育跟推广。那听说早期是站在这个地方。对，我们总共有4块地在种植，然后种了10几甲，有3万多棵。对，那一直到了08年，因为沉香树的树农他都有一个心愿，就是说沉香树如何变成沉香，所以我们就一直在做这方面的突破。因为你毕竟要经由野生的变化，它至少要等待着几百年，甚至上千年。那我们一直到了我们的技术有重大突破以后，开始就下去把沉香作为什么呢？作为生活相关用品。因为有太多人听到沉香的概念就是足贵的，啊无就是拜拜用的香，但是咱就希望讲，所有人拢会闻到甜香，闻到甜香，看到甜香，这个是我们的生活产业概念，所以就是把沉香给植入生活化。沈老板就是把这个沉香这个高级的味道深入到我们平凡的生活当中。对，那所以我们特别就从105年下去规划以后，106年1月29号就是
年初2开始开幕了我们这个所谓的陈年沉香味道森林馆。对。这个沉香就是有跟经济部做这个 SDI 的计划，针对台南森林的研究非常的好。那另外就是说，父亲就是曾说，种下福田，以民治感，就是说我们用心去种树，不求回报，可是我们就是给这个土地希望，也是勉励后代，就是说赵林为了自己。那因为赵林他不是说不单单是说赵林而已，他会回馈很多东西，会给我们的一般百姓，就是说，他会做绿化的这个功能。那那另外的话就是说，我们把沉香变成一个绿钻石的产业，这是我们希望可以有到国际上。重点是就在台湾，在云林这片土地，在云林从云林开始推广到国际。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就看老板他如何把沉香变成商品，然后进入到生活当中。我们来看一下。来看一下，第一个来看到的是香皂、香氛皂。我们就是把沉香做成了各种的这个精油皂。那一般大众对于这个香皂的概念就是说，现在很多的研究报告，像日本他们做一个研究，就是说经皮毒经由皮肤进去的慢性中毒，就是说或许很多的洗木系列香皂它都是化学成分。那我们会特别要去做这个香皂的原因，就是说希望每个人都可以用到好的东西，天然的东西。那我特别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家的精油皂是什么制造？我们家的精油皂它的起泡剂是用盐里面的氢氧化钠。对，那因为我们的皂是所谓的热熔皂，所以80度以上氢氧化钠它就会蒸发掉的。所以这一块香皂它简单讲它都是水溶线，我们洗的它不会里面加一旦维护，后来聚虫调料经由水管流到大地，又不会污染大地。所以呢，特别强调这个所谓的因人而用。那有很多不同的这个产品，对，有很多不同的产品，像这块快木的，有很多说皮肤比较会敏感，还是说有问题的，洗这一块快木的非常的好，非常敏感肌适用。对。可以使用这一种快木。快木在这里，我刚拿到牛章了。刚刚是牛章啊。没关系，来。对，它的包装非常漂亮，所以大家也可以看背面它背面都有贴，都有说明都非常的详细。好，这个是香皂。特别还有一块这个男性的香皂，男性专用，这是针对比较油性的啦，还是有青春痘的啦。肤质，它这个就是说可以从头洗到尾都可以。对。真的很不错，就很天然的。对。香点也是像那个种。对啊。那你在这边。一般的香品它就是有分齿3跟齿6啦。但起码我们现在直接讲白一点，就是说，其实如果是神佛的话，他会希望着重的是味道，好的味道。那因为特别现在的香品很多，就是90%都是化学的，所以我们陈年沉香的香品就是采什么做法？我们就是用天然的茶籽，那沉香粉，天然的楠树粉。然后这个香角就是用食品用色素，所以我们整支香就是完全没有石化成分。那秀娟，你的手可以借我一下吗？好。如果有化学的话，这个香灰它会烫手。我们家的香是香灰也不会烫手，纯天然的。真的不会烫哎。那再来就是说，外面的香品很多的做法，它都是用塑胶袋封着，因为它要喷香精。所以当你把塑胶袋打开以后，2、3个月内还闻得到香的味道。可是过了以后就闻不到香味了。像我们家的香品，就是直接用纸盒包装，这是要让人家看得到我们这是纯正的沉香，因为它越跟空气接触，它会越纯化，然后香会越香。这代表我们是真品。对，特别我们有现场制造，等一下再带各位去看我们现场制造这个，就是沉香的制香的这个教学。好，没问题，非常的期待。来，我们从这边。
这个是女性沉香的香氛洗发精哈，特别是我们家的那个主要原料都是用氨基酸做洁净因子，所以它也是属于水溶性的东西。哦。那我们特别是对，这是强调天然健康。那有做了几种不同的气味啊，然后这个有洗发精、沐浴乳都有，那一直到身体用的啊。那我们还有做这个所谓的身体乳啊，就是说有分白麝香跟百合的身体乳，都是沉香下去做的。另外还有做，我们还有做这个卸妆皂，沉香的卸妆皂，高级哦。然后你可以看，它这是充满满的氨基酸，所以这个如果是有在化妆的朋友啊，可以使用这个。它洗过1、2次以后，非常的干净，就跟你卸妆的功能一样。哇，对，各位女性朋友可以参考看看。那我们还有个热销商品，就是所谓的水凝霜。水凝霜哦，来，主持人可以弄弄看吗？好。好，我来抹一下。对，就是说这个水凝霜就是保湿效果非常的好。哎，非常的水耶。这个我们已经做了很多，做点了对吧啦？这是非常热销的产品。非常水，而且很好推。还有把沉香置入这个所谓的做香膏，对，男性女性都有。那我们还有针对现代人哈，比较会酸痛疲劳的，真的。有做牛樟的热感按摩霜，那还有凉感的快木的凉感按摩霜，就是如果最主要是我们做的这个按摩霜，它是属于水性的，就是没有化学的，是水溶性的，这是水溶性的，对，就是水性的，不会黏黏的。还有我们的护手霜，还有沉香的一些香水、精油，这个哈，我们来擦擦看。这个香精油一擦，它可以续航力可以达到8个小时。很香哎，非常香。就它有有不同的味道。有，它有很多不同的味道。对，这边你可以拍近点没关系。有这4种香味，非常不错哎。那我们另外我把沉香，就是我们陈品沉香号做了所谓相关的这个健康食品哈，就是说像这个养生锭啊，它里面有所谓的这个。成分都是非常新酵母啦哈等相关的物品，这个就是对我们的身体非常的好，保健。那现在的人压力大，就是说容易便秘，对，你讲到了。一般的酵素包啦、舒畅包，它都会加所谓的叫做泻药、番泻叶，这是化学的，不好的。像我们家的酵素就是完全不添加那些东西，可是我们家的酵素包吃了，它会让你。一般啊，别人的食起来可能会落屎，但是咱的食起来是会变规条的，而且是比较顺畅。对，那是更好的哎，反正拉会不舒服，而且它会帮助你调整正常排便的那种感觉。那这个牛樟芝就是这个是我要强调这个，我们有外销日本。因为我们的牛樟芝有通过这个所谓卫福部90天安全性认证，全台湾几十家，我们是其中一家。这是非常特别，因为全台湾牛樟芝的品牌非常的多，可是我们家主打强调我们三铁类含量就是5%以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特点，因为三铁类含量才是我们真的要吃牛樟吃到的成分，微量元素。对。另外我们还有做纳豆，对，一般纳豆它只做到活性2000，那我们家的纳豆也有外销日本原料，那我们家纳豆的活性是达到5000 FU。所以1天吃1颗，对这个心血管非常好。日本人就是吃纳豆来这个养生，对。那我们还有所谓的沉香酱油都有，对。沉香酱油。我们家的酱油就是非机改大豆，365天纯酿制。另外就是说一般的酱油，它都会加所谓的甜味剂，对，甜味剂是化学。那我们是把甜味剂用甘草萃取物下去做取代，所以整瓶酱油都是。没有添加防腐剂，纯天然的。厉害哦，从用品做到食品。那我们大概产品也就放出来。现场这边有很多的木雕艺品，包括这个现场这边有很多的木雕艺品，包括这个沉香的雕件，还
还有一块这个阿里山3000年的快木根柳，可以欢迎大家来这边看看。不断的努力跟付出，特别是父亲有交代说要坚持。父亲对老板的影响真的非常的大哦。其实我觉得在整个管理里面，其实怎么说，很多都是对父亲的思念，全部都在这个建筑里。我们现在经过的就是我们园区里面的一个桂花巷啊。那现在带大家到的就是这旁边的海螺季桂花。那我们现在带大家到的是。用的一个新的产品叫做206松林。206松林，其实就是最近 IG 上面充满耐心的，可以期待一下。走到上面去。我们现在还有所谓的晚上还有一个星光的落雨松林。那晚上这边有餐厅。白天我们有午餐、下午茶、晚餐，然后到宵夜场都有。但是欢迎大家晚上可以来这边赏景，然后放松一下身心，然后看看这些树啊。摄影师可以看一下画面哦，真是非常的漂亮哦。这让我想到那个。你好，透过日照以后，再抽这边的水哈，下去做树木的灌溉。对，还没有注意到这边还有树。然后这一区就是所谓的沉香林。对。你要小心哦。好，摄影师小心。这边都是沉香林。哦。这边是号称台版的兼六园，那个是日本3大名园之一。这边真的很适合拍照，喜欢拍照的朋友都可以来这边，可以闻到非常放松的味道。来，这边就是我们从10几年前开始栽种的沉香林啊。那这是一直不断的这样做这个所谓的复利的，哎呀，可是当时因为种的多开稀有径起要比较紧，所以尽量它薄，哎呀，可是它比较密的时候，它有一好也有一坏了。一好就是说它会比较硬度比较够，那一坏就是说它会长大的话，它会比较慢。是。对。那左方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一些游客帮我们取名的这个，对，我们就是希望打造出这个兼六园的环境哈，让很多的我们的台湾同胞哈不用特别跑到日本去照相啊，去取景啊，来我们这边就很云林芦苇就可以看得到这个地方。对，哇，云林真是个好地方哎。那么现在呢，时间也差不多，那轩轩在这边再跟听众朋友们。来提醒一下哦，今天呢，你只要分享今天的直播，然后在下面留言任何你想说的话，再 tag 一位朋友，你就有机会抽到陈琳
沉香的香氛皂。欢迎大家多多分享。其实台湾人真的非常的棒，非常的厉害，我们真的要努力深耕在地，放眼国际。谢谢。对，谢谢老板。感谢大家支持啊！那希望大家也多多支持在地的文化、在地的精神。那可以跟家人朋友约来我们这里走走，然后帮我们做这个推广。谢谢，感恩。欢迎大家晚上的时候来，也很漂亮啊。对，谢谢。对，好，谢谢大家。